接下来我们来看第二个故事，女主惠子意外怀上了二胎，想要换个环境好点的房子，但奈何手里的预算有限，只能挺着大肚子和老公四处看房。中介给她推荐了一套郊区的二手别墅。今天是看房的日子，中介带着夫妻二人向郊外驶去。虽然房子离市区远了一点，但好在这里青山绿水，价格也比周围便宜了不少。房主急着卖掉出国，要不然价格也不会这么低。惠子无意中看到路中间出现了一个小女孩，于是急忙呼叫中介赶紧停车。可等众人下车查看，空荡荡的马路上根本没有女孩的身影。惠子老公急忙向中介道歉，可能是妻子最近压力太大产生了幻觉，可只有惠子自己知道，那绝对不可能会是幻觉。接下来一路无话，三人很快就来到了这栋坐落在绿色丛林中的别墅。就在中介忙着开门的功夫，惠子随意扫视了一下周围的环境，竟然又一次看到了刚才的小女孩，正站在他们的车前一动不动。惠子急忙招呼老公过去查看，可诡异的是，女孩竟然又一次的消失不见。疲れてんじゃない？难不成又遇到不干净的东西了吗？房子是标准的两层实用型小别墅，简单大方，宽敞明亮，两人仅仅是看了一眼就非常满意。惠子内心不免有些疑虑，这么好的房子价格却低得离谱，难不成真是天上掉馅饼砸中了他们？两个男人谈话的间隙，惠子决定进去看看其他房间。中介回头死死地盯着惠子，露出了一副耐人寻味的表情。这里是别墅的主卧室，可惠子进来以后就感觉到浑身不舒服，急忙靠着房门掩上了口鼻。这时旁边的衣柜传来窸窸窣窣的异响，女人走过去打开了柜门。只见柜子里贴满了各种平安符，难道这里发生过什么可怕的事情？正在惠子胡思乱想之时，另外一个房间突然传来了异响，她循着声音走了过去，原来是通往地下储物间的盖板不知被谁打开，可看上去又不像是一个储物间，里面黑乎乎的没有一丝亮光。惠子正准备俯下身去看得清楚。どう？いい感じじゃない？男人看到眼前的黑洞也来了兴趣，可等他探头下去以后才发现，这里是房子与地面的留空部分，地板的正下方好像还贴着什么东西。男人一个纵身跳了下去，不一会儿的功夫探出身来。こんなのあったやった。又是一个平安符。惠子埋怨老公不能乱动这些东西，急忙让他赶快放回原来的地方，看来房子里一定有什么不为他们所知的秘密。紧接着他们来到了二楼的房间，惠子透过窗户向外望去，原来房子后面是一大片墓地，这可能就是别墅价格这么低的主要原因。決めるなら早めがいいですね。この価格でこれ以上ないんで。惠子不经意地回头一看，竟然又一次看到了那个女孩的身影。她急忙指给老公看，可等男人看过去，女孩竟然又一次诡异地消失不见。惠子似乎预感到了什么，于是借口考虑一下，急忙下了楼。惠子刚刚来到一楼，就看到女孩蹲坐在客厅里一动不动，背对着惠子，不知道在干什么。惠子小心翼翼地询问女孩叫什么名字，没想到女孩突然站了起来，在惠子惊恐的注视下转过了头。男人听到喊叫声跑到一楼，只见到了晕倒在地的妻子，女孩早已没有了踪影。时间一晃来到两个月以后，这天惠子正在漫无目的地刷着电脑，突然一则新闻引起了她的注意，原来是之前看过的那栋别墅突发大火，新房主一家全部遇难，而起火原因至今不明。惠子突然又想起了那个女孩，或许女孩一直在向他们传递着什么信息。